大家好，我小付。今天也是我们这边受疫情影响啊，现在狗市也不让开了。不过卖鸡架的还在啊。今天我是来买鸡架的，把鸡架打成鸡架泥，然后回去喂狗的。去买到鸡架就回去了啊。然后狗市不让开，但是路边还是有卖狗的，我们等会儿过去看一下。走了。卖鸡架的是不受影响啊，每次礼拜六、礼拜天都是排着队在这买鸡架打碎。我今天也是来一袋鸡架，回去给我的小狗吃。像今天来路边就是卖狗的，也是不知道今天这个市场会不让进，估计下个周六周天路边也会空无一人了。那真厉害呀！真是7块钱拿走了啊！它要多少钱？那800。800。多大了？这1、2岁了。1、2岁了，母狗。差不多可以了。有点夹尾巴啊，有点夹尾巴。这是700多吗？是有点夹尾巴，这狗就算完了啊！一夹尾巴，这狗就算完了。嗯，这狗这家伙有点咬人啊，这个红的。咬人，有点咬人。这个见鬼不能要。这个不知道，没都咬人。都咬，这个也咬人吧？我给它瞅着咬过，在3手这样5小过了瞅着咬。哦，咬人啊！咬人见鬼不要。这个多少钱？3500。瘦成这个样了。去，这公的母的3500。看下这条马犬啊，3500。咬人不？咬人吧？刚看着就像攻击人。一窝小英牛，这几公几母？2公5个母。有点冷啊，几个家伙抱团取暖。这中亚多大了？啊？中亚多大了？多大1年？卖了？多少卖？不卖了。我卖小的。不咬人吧，这家伙？不咬人，看不看？你离得远。多少天了40天。40天。这个这个妹儿，2条小母，纯白。准备了。这个叫这个，这个耳朵有点有色，耳朵上有点黑是吧？假羊啊！我快点张地犬眼，这张地犬眼，这狗场啊！多大了？这56天，几公几母？都是母，没公狗。哦，都是母。公狗别人加了个预定着我。哦。公狗。今天没带小狗啊？没有。都来小河边这边了啊。卖鸡架的也在这儿，然后里边还有一个卖鸡架的，卖鸡架是一直很火。小黑狼几个月了？啊？多大了？多少天了？不到了啊40多天。 40多天。有46天了。有公有母是吧？5条。
小毛抢太臭了，几百块钱一条，一点也没大。都下市了。这下了几个？77个。个，几公几母？啊？几公几母啊？几啥呀？我几条？啊，几公几母吧？好像3公3母吧。3公4母吧。3公3母。3公3母，这下7个了，那个是？啊，那个是个小公狗，给主人丢的。哦。啊。相当于下了是4个公3个母。4个公的3个母的啊，那个给主人丢的来，说刚刚来。哦。多大了？45天。 45天。我不养这玩意儿。小金毛3个月了，小公狗，爪子不小，来，长得还不错，行，骨架子可以啊，过来，苏联红7个月，这母狗啊。哦。这牙咬人不？用这是不大。苏联红。它长大长成个能长多高？不知道，这我也才买的。你是才买的？就在家里边不碍事儿。他钻粗包。几个月了？41天。41天才。啊。个不小。啊。转一圈。让不让开了啊？路边卖狗的也少了，但是卖鸽子的还是不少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